2022年处女座星座运势，以静制动，切勿好高骛远。很多消息听听就好，不要太过乐观，因为木星在双鱼你的对宫，带来很多真真假假的消息。好在处女座的优势就是分析能力还有应变能力，所以假消息很难欺骗到你。但如果太过自以为是，仍然会被小人蒙蔽。因此凡事要多想多等待，对你会有好处。时间是成功的魔法师，等待将是你的本钱，激情和照进是你的魔鬼。任何要你立刻做决定的事情都不是好事情，要学会等，慢慢做，那么财运、工作运还有感情运自然会顺利。祝福处女座的朋友们，2022年眼光独到，智慧更上一层楼。